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WC。在这影片，我要分享的是海底电缆设计、安装、维修还有环境影响。这是第254页，Table 9.2。这个是在1998年，它有一些这个高压支流的这个海底电缆，比较大的高压支流的海底电缆，它的故障统计。那最左边是这个不同的这个啊、不同的计划，就是在不同的地方啦，不同的这个海底电缆，然后 V 的话是它的这个电压，比如说285000伏特，P 的话是它的功率，这是300个百万瓦，然后 L 是距离88公里，然后水深最大水深是80公里，80公尺啊，讲错了。然后它的电缆数是一条，然后它服务的这个年是91，服务的时间年是4，然后计数的服务是公里乘以这个年是352，然后机械性的故障是没有，然后其他故障是没有。那可以看得到说，哎啊，它的统计里面有几个电缆啊，它就比较常出现问题。所以它的怎么讲，这几个电缆啊，就贡献了大部分的这个故障，因为前面这些电缆都没什么故障，可后面这几条啊，它故障就特别多。好，然后244页讲的是这个255页了，9.2.3讲的是它的这个可靠度这些专有名词的定义。那可靠度这些名词啊，它其实是有不同的名词，因为不同的文献它用的不同的名词，那它要去做一个怎么讲，把这些资料从不同的资料来源，然后把它怎么讲做对比。那很重要的就是要知道说，哎，它定义的这些名词是什么？那可靠度的话，它这里讲说，哎，这个是一个电缆，它能够说，因为它当时设计的时候一定有它的年限嘛，比如说它设计要是能够使用20年，那它能不能说达成它的这个任务，真的是用到20年？那可靠度的话，它公式是一减兰达乘以 R，然后去除以8760。那下面有它的解释。兰达的话是每年故障的这个次数，R 的话是故障以后它维修的时间，单位是小时。那 C 的话是它怎么讲排定没有供电的这个啊、怎么讲时间，因为它需要去做一些维护保养嘛，那它可能要断电，这是排定的。那这是每年有多少小时？那 outage 的话outage 是这个供电设施它没有运作的时间的周期，然后 availability 是可用度，可用度是啊、怎么讲？就它的可靠度上面来讲，它的表现如何？然后还有它的这个维修的状况。那两个公式差值就是差在说，哎，下面这个公式加了一个 C 在上面，就是说它有排定维修的时间。比如说这个电缆，它每年有固定一段时间要断电，然后进行维修保养。然后 force outage 的话，就是说，哎，这个电缆它是故障，会导致于它不能通电。那这个不是排定的。然后 force failure rate 是故障的比例，这个是每年因为故障导致于不能供电，然后它是跟这个电缆故障的次数是相关的。然后 schedule maintenance 是排定的维护保养。年度的预防性的这种保养，那这个是供应商或者是说，哎，这个业者他们有自己的标准，他们会去排定。然后非排定的这种保养、维修、维护，那所有的这个保养维护啊，其实怎么讲？
呃，它是并没有在前面所讲的这种年度预防性保养里面的。好，那9.2.4是某些特定的这个海底电缆它的可靠度啊，怎么讲？海底电缆它的可靠度跟可用度相关的这些报道啊，在文献上面呢、其实并不多啊，你可以找得到一些，但是不多。那电缆业者啊，怎么讲？他们现在比较不愿意去公布这一类的资料，那这个对他们来，对整个这个离岸啊电缆的这个业界来讲，就离岸风电或者是海底电缆这个业界来讲是比较不利的，因为投资的这个投资者，还有说，哎，这个保险公司，他们需要知道说，哎，啊、这个电缆故障跟维修的相关的这些资料，知道它的可靠度跟它的可用度，它才可以做这个风险评估嘛。那它在下面有给一些例子，9.2.4.1是Skagerrak 的这个高压直流电缆。那这个高压直流电缆是在挪威跟丹麦中间。那在1976年到1977年装的，那它资料是在下面。核定的电压是25万伏特，然后电缆的数目是2条，然后开始投入装完以后开始运作使用是1976年跟1977年。那在海底的距离是128公里，最深的深度是550公尺。那这些维运的资料在1978年到1984年的这个统计是列在这个后面附录的资料六里面。那这一对电缆它的可靠度通常都高于啊93%，因为它在这个78年到84年中间都高于93%。那这7年里面它有2年，它这个电缆因为它故障，导致于说它的怎么讲，它的这个比例就是有掉下来，可是其中的5年它的可靠度是高于95%。好，这个是第255页分享，谢谢，拜拜。